嗨，大家好，欢迎收看超认真少年的频道。我们这一集就是骂拔金的第2集。许多 YouTuber 们都有养小孩，许多 YouTuber 都有教小孩，但今天这2位你可能不知道，他们2个原来有小孩。今天这2位来宾非常的特别。好，首先我们先掌声欢迎第一位，他小孩一出生的生辰八字就一路算到他小孩子什么时候会生病，什么时候会出国，什么时候会造成什么样的风暴的命运设计系简少年简老师。老师好 ，Hello， 大家好。哇，好正式的开场！我第一次录超人，只有这么的正式的开场。害怕爸爸金，爸爸金我们要爸爸金要正式一点，正式一点，我们要像个爸爸。大家好，我是简爸爸，像是一个能够支持这个家里中柱的男人。OK， 很少人知道你有小孩啊。对，大家比较知道我有老婆啦。对，因为我曾经说我老婆很旺夫嘛，所以大家都会收简少年老婆，但比较少人收我的小孩。所以你小孩很大了吗？10岁啦。我操，很大。学长。对啊，就没算到啊，没算到。好，那接下来邀请的第一位来宾，这个第2位来宾非常的厉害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制作人有这个勇气，敢邀请这位从火焰当中地狱之火爬到地面上，到处烧别人，风波不断，不怕自己小孩出事情的 Chip。大家好。对，我们今天录音的这个背景超屌，这是个时空背景哦，就在他发出去告别人的信的隔天。我没有啦，这个是日常啦，日常。请问你小孩多大了？我小孩2岁，对，2岁女儿。我们2个尽量很小心哦，因为之前光是跟他录节目，旁边的那个来宾他只是笑而已就出事了。对哦，只是坐在旁边就是没有露出厌恶的表情。我一般的说，身为一个就是只有儿子的爸爸，听到有女儿都会摆出羡慕的表情。哦，对啊，女儿很可爱啊。但是我首先我想要问第一题，请问Chip先生，你常常在那边搞这种543的事情，你都不怕你的小孩会出事吧？台湾其实算是蛮 peace 的吧，对不对？台湾人的素质啊，蛮善良的。真的？对啊，而且其实我不太曝光我女儿或是我家人，我工作跟家庭是分很开的，我不会说我开个频道。或是说我在我的节目后面说，让我老婆露脸，还是怎么样？其实我就是一个人，工作跟家庭分很开啦。因为其实今天2位基本上网络上大家可能都不知道原来这2位有小孩子。其实我们这个主题其实是从上一集就开始聊，就是说，因为现在台湾的生育率非常极低嘛，然后我们在讨论说台湾到底适不适合生小孩，为什么会造成台湾的小孩这么难养，所以我们就开始找了有不婚不生的人，也有就是已经结了婚生了小孩的人，跳入火坑的。对，跳入火坑的。然后我们来讨论一下，就是像你们这样子完全不同类型的人，到底是怎么样把小孩带大的？对，你小朋友现在是2岁啊，2岁，2岁应该还不知道你告过谁，对不对？没有啦。你会跟他讲说，你看爸爸今天长大就知道，没有说顺便他长大我就退休啦，对不对？顺便长大我们就移民啦，对不对？所以你一开始有这个想法过？我有想，其实我一直想不干的，你知道吗？真的假的？但是就业配太多，就不得不接，你知道吗？我第一次在公开场合讲，就是我现在会一直做，就是业配一直来啊，哪天我不做，就是没人看我，那我自然会消失在你们的面前。真的很多人希望说 Chip 闭嘴，那等你们不看我的时候，那天我就会消失，这样可以吗，老师？你只是走这个自然淘汰路线。我走自然死的路线，对，我不会说急流勇退，或者说死撑硬撑，硬撑Chip 161万订阅，流量只剩1000，不会啦，我不会，我就是等你们不看我，我自然就会消失在你们面前。之前简少年就跟我讲说，2026年很危险，就是什么事情，就是一个小小的纷争，它都会炸开来。是他还是我？他那还好，没有他说我们大家比较对立的。2026年是比较容易极端对立。是的。请问我想问一下简老师，你是从小孩出生的时候你就已经算完他人的一生到底会怎么样了吗？我们一瞬间就要先算名字啊！我小孩的名字就我自己取的啊，然后改名字什么都是我自己后来改的嘛。然后又跟其他老师讨论，我觉得我比大家来容易养小孩，是因为我小孩1岁不会讲话，我也知道他想什么。因为我会去算他嘛，就算他这个月在想什么，下个月在想什么。你说可以算出他现在在想什么？对，我有时候看小孩流露，他今天心情好不好啊？他今天财运怎么样啊？那他可能多一个玩具少一个玩具啊，讨厌他妈。我觉得这可以卖课了，这个很重要。对啊，对，育儿卖课，然后说卖算命，不是你不要说算命，我们这是算每天自己的小孩。对啊。对，但也就算好玩的、实际上他赌来还是赌来，你不能怎么办啊？卜卦吧，这个有没有就是算他每天的心情？我闻到商机了，这个可以，这我会买。是啊，小孩翻译机嘛，有一个翻译机，用算命的方式去翻译。不知道小孩在干嘛，真的就是哭。对，他哭有10种需求，我不知道，所以我要买简少年的东西。基本上今天他已经是学长，因为他是小学10岁，而且是男生哦，男生比较不好带。男生，我跟你讲，男生真的不好带，非常不好带。我现在才1岁而已，我真的不好带。要很好的训练啦，我觉得很好训练，因为你看到女人会觉得快要融化，看到男生就觉得
能不能不要跑？那我想请问，一开始你听到是女生的时候，你的反应是？其实我没有男女偏见，我觉得男生女生都很好，这不是客套话。我觉得我的想法是，男生我就斯巴达教育。斯巴达，对，你说斯巴达是把他踢到那个？没有啦，就是比较严厉一点，严厉一点，就是这个不能做，那个不能做啊。女儿就比较可能爸爸就偏心嘛，保护一点这样子。对，而且我觉得男生更需要好好的教育他，因为我怕长大后不学好的干嘛，社会责任啊，对啊，女生再怎么样，其实就是那样子啊，再坏不会坏到什么程度，但男生就不要干扰到别人。因为我曾经在妇产科，他不是会在几月的时候跟你讲说，下次来你就可以知道性别咯，然后他会跟你讲，他写在个信封里面。对，然后没有，他当下跟我讲的，但那个时候当下前我就会想说，你可以要求他写信封啊，说我要办性别趴。哦，真的哦，对，可以写信封，对啊，可以叫他准备气球，写信封，然后气球要自己准备的，他怎么帮你准备气球？你要写信封拿去给气球店啊，然后再帮你准备这样子。对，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在想说，靠，男生好，女生好了，因为女生我就会一定会比较疼，就想说女生一定就很温柔的对待她，但是女生我就比较担心，女生在外面毕竟爸爸担心吗？对，担心嘛，担心自己的小孩。我跟你讲，这个东西真的是很两极。爸爸听到儿子带女朋友回来很高兴，对，听到女儿带男朋友回来就不爽，很生气耶。对，真的。我第一次到我女朋友现在老婆的家，第一次是分房睡的，我都交往2年，这不正常吗？这不正常啊！交往2年哦，再去他们家装也要装一下，就前面已经合房很多次。对，去他们家，他爸妈说必须分房睡，是对，就这种感觉啊。他儿子第一天就睡一起来。对不对？所以那个时候我就想说如果是女儿的话，我应该就是第一个可能会很开心，说我比较疼。然后男生的话，我其实想法跟你一样，就完蛋了，这可能会以后被我揍。就是他如果太给小，或者是爱的教育，斯巴达那是爱的教育。对，好，那首先我要问第一个问题，因为一位是学历史的然后一位就是基本上是一个算命大师，风水的。请问这个小孩的个性，他天生就是注定好了吗？是生出来生成八字之后，注定他这个人的一辈子，他的个性其实就是这样子。那还是说他是一个完全因为历史环境，或者是因为他的身边的所有的孟母三迁有没有？然后最后他会完全改变的？我如果从我的角度来看，本来他就会有一个命运的轨迹嘛，可是这个轨迹放在不同的地方，它会不一样。因为我小孩有一段时间在北京嘛，而且在台湾，感受小时候他住在北京哦。就他2个月的时候就出国啦。为什么？2个月的时候，我们那时候我去北京创业，我就把小孩子2个月出国，他就带去北京嘛。然后，所以我的小孩有段成长的时间点是在北京，有段时间是在台北。那其实你会发现，不同的环境和父母对于小孩不同的期待，就算同样的性格，对，都会产生很多变化。所以实际上，我认为应该是综合的，就是他本来有个命是他的规律。对。那例如说，我算他就是很容易一直移动，四海为家。但的确，他2个月就从台北到北京去。那另外一个角度来看的话，到了台北或是到了北京，我觉得受的父母的，只要是周遭父母的期待不一样，真的会很不一样嘛。所以我觉得应该是2个互动都有的。北京父母的期待跟台湾父母的期待会有什么样的差别呢？我觉得大陆的爸妈他是好多人去宠一个小孩。所以所有人都去服务那个超级小的小孩，对，所有人都服务他。那台湾爸妈不是啊，就是我爸妈可能说，不要来找我，你自己过你的。对啊，那我不帮你带小孩哦，你自己过你的，我很忙哦。我真的，我爸妈还蛮喜欢。所以那个状态，喜欢跟他是那种他是喜欢玩，喜欢玩他，对，不喜欢养。但他们那个是，他们大陆的父母看到小孩就终于有一个了，太重要了这种状态。但是台北不会这样啊，所以你看那个家长不一样的时候，他们就在小孩的不管是教育、饮食和各种投入，其实都很不一样。所以孟母三迁有用吗？一定有用，超级有用。一定有用，你就看房价就知道了。好的地区为什么那么贵？看房价，看房价为什么看房价？好的地区它贵，就是它这个就很敏感啊。有的地方房价高，有的地方房价低。我们这个年纪可以理解，邻居素质差很多，就是学区房就比较贵嘛，对，因为上比较好的国小、国中就比较容易上更好的高中啊。台北的中正国中，对，一平大150到200万，老公寓，中正国中学区房，对，就是给你放户籍的。但是他那边的房子都很旧啦，我知道，都也不好住。他学区好啊，他学区好啊，那边上国中好，而且还有差。我中正国中，我们都中正国中的，你是在地的户籍，跟你是寄养的，他们还是有，不是寄养的，寄户的，还是寄户的，对，还是有等级差异。你说血统？对，血统，你是正统还是？对，你是正天龙人，对，还是看？就他们讲的叫什么社会文化资本嘛？其实真的有差，就是中正国中的读书氛围有差，甚至我有一阵子就是，我女儿长大之后，我们搬到台北去，对，就直接看要送出国，还是直接到台北是好的学区。
台中的就要读私校，真的哦，你是觉得是他可以用环境去改变他的那个的哦？绝对是。真的哦，我想说孟母三迁以前根本就是一个惯妈妈的一个那个。不是你以我小孩现在是小学生，其实很容易理解啊，他就会对比同学嘛，同学的生活会决定他能接受他的压力程度嘛。有个氛围啊，如果大家都这么压力这么大，那他也就压力这么大。但是我自己以我的观察，因为我身边我要服务蛮多老板的，就是一些上柜公司的老板或者什么的，他们很多小孩子其实都送一些国际学校啊、私立学校啊。对。但我之后我的观察，我发现他们的同学的坏就是加倍的坏。他的好他妈就是加倍的好，就是这个同学很优秀，极端，就是没有那个中间的，所以我反而我自己是觉得，就是我宁愿他在一群笨蛋里面当天才，我也不要他一群在天才里面当笨蛋。那我跟你说，你会被笨蛋给影响，然后就变弱，被笨蛋给影响。对，所以我还是希望在一群比较好的环境里面去成长。周遭人会影响你的个性和你的氛围。但是如果你周边的同学、小朋友都太强，你会不会变小朋友变很自卑？就是他怎么样，他永远都最后一名。所以我说台湾的教育太压抑了。我才跟大家讲，就是我也不会演，就是可能国小我想把我女儿送出国，我觉得台湾的教育真的太压抑，因为我自己是台湾长大的嘛。我觉得也好了，对你女儿也安全了。你这样子这样下去的话，也不是我自己都会害怕。不会，政治人物都没事了，会找我的小网红嘛？对。就是我前几年我朋友传美国的国小给我看，我说你们办什么 party？ 他说不是啊，这是他们在上学。就是在一个很欢乐的环境，也没有穿制服。然后我回想说，我小孩干嘛？我们一样年代人嘛，坐那课桌椅，然后前面放个国旗，没那么老了，反正还要升旗、唱国歌。对。然后老师说一，你就不能说二，老师的威严是很大。我觉得真的太压抑了。说我自己经历过那个年代，以前还要打手心嘛，然后还要推头发，还要那个。我没那么老了，我那时候发禁已经解严了。哦，你的发禁已经解，我们那时候是发禁解了，但是我是失效，所以只有我有发禁吗？我这76年次啊，只有我有发禁。没有，因为那个时候是有刚好，刚好，就是差不多那个时候，就那时候交接。对，我以前半夜去剪头发，就因为没有剪，公立就解，那私校很晚的解。所以你们现在都觉得，如果小孩还活在有发禁的年代，实在是很强。我觉得太压抑，我觉得对小朋友的教育生长，我觉得个性都不太好。我觉得从算命角度来讲也是这样啦，因为算命角度已经讲了，就同样的生辰八字又不会命一样。那其实你在算命书里面就有看到嘛，有时候讲这个命如果生在皇城内会怎么样，生在一般的平民家会怎么样，他可能都是好命，可是他最后的那个高度差很多。其实就讲的是因为你环境的问题嘛，你能够选择的有不一样嘛。你如果把它限得很窄，你再有能力，你还是会陷在那框里嘛。所以假设今天这个小孩生出来，哇，王者之命相，王者命。那结果你就把他送到一个弃养，直接乱养放养，变丐帮帮主。就是你要把它放在天花板更高的地方，因为他才能一直往上的发挥啊。所以他就在那个群体里面，就瞬间就是还是因为他的命就是变成王者命嘛。对，因为他就是不管是 DNA 或是他的性格干嘛，就适合在那个空间长上去嘛，那他就会往上长嘛。那请问以你们两个现在养到现在，我们先问2岁的好了，你觉得台湾的环境适合养小孩吗？教育是最重要的，我觉得教育就太压抑了。我想问，2岁的时候是不是已经开始要幼稚园了？对，已经在选幼稚园了。那你选了吗？对，我老婆选了。那你是选哪一种幼稚园？你选的是那种一般的公立幼稚园，还是你是选那种就是什么蒙特梭利啊，还是选那个什么那些特殊教育的？就选私立的啊，普通的私立的幼稚园，就是比较 open 一点的。就台湾的教育，我觉得教育问题很大，很多人把小孩送出国，其实都是为了教育了。你说你认识很多老板嘛？老板为什么要送到国外去？对。就是要衔接国外，怕被绑架，这也是一个原因，这是原因之一。那第二个是他们觉得国外的教育比较好，我觉得环境差很多。我说台湾的教育内容不会比国外差，但我觉得同才之间的那个互动，你说氛围感吗？对，氛围感。就我想到从小到大，对，没有人敢举手问老师问题，很偏少。我们台湾老师的威严性很高，他说什么就是对的，不会有同学去反对。但看国外的教育是让你去思考这件事情，我觉得这样对小孩的未来的发展可能会比较好一点。那在你心目中有没有哪一个国家是你的选项？当然是美国啦，对不对？哦，真的吗？门槛最低啊，对，门槛最低啊。你说哦，当然欧洲很好啊，北欧更好，北欧的教育比美国更好，那不好去啊，对不对？门槛高啊。美国很疯哎，美国其实就是上下限很大。对你顶尖人才都在美国嘛，你说哈佛、耶鲁、南加大、加州大学，但他们很多人也是。你说比较基层的人员也是一大堆。你说大家有个笑话是美国5%的天才统治95%的普通人或是笨蛋，对，所以美国上下限很高。你说黄仁勋在台南出生，一路当读交大、台大，那他现在在干嘛？他现在在台积电上班，但因为他在美国的环境长大，所以他现在是 NVIDIA 创办人，这环境还是有影响很大的。
好像有道理，但是我也听了蛮多次去了美国之后坏掉的回来。对啊，这也是有，就是也这是看你怎么去培养。像徐乃宁的小孩在加拿大非常的优秀，那另外一个迪英的儿子也去美国，这个就是两者不一样的差异。我觉得主要是家长培养。我觉得你在训练面瘫，对不对？没有，我在思考，因为我没有想到说北欧竟然是比美国更好，北欧更好，其实我没有概念，福利好，然后他们注重教育，所以我觉得就是迪英跟徐乃麟的那个差异，我觉得家长投入的时间有差啦。我觉得我一直在思考一件事情，说因为我有小孩之后，我说为什么有人的小孩可以变成黄仁勋这么优秀，那有的小孩却变成像我们的最大恶人陈进兴，还记得陈进兴吧？对，为什么会有人变陈进兴，有人变成黄仁勋？我觉得就是家长陪伴，还有单压。我觉得家长有没有去陪伴这个小孩，有没有去关心他？那这个东西就扯到社会不公嘛。陈进兴就单亲家庭，然后隔代教养，他那个环境不好。那黄仁勋有一个很好的家庭，我觉得不一定说单亲家庭就不好。我想说你会选了一个太高的，你可不可以帮我选了一个普通一点的？除了黄仁勋以外，就是普通中产的嘛。那我帮你降一点，江忠谋。对，同样大神等级。他是中正国小毕业的吗？家长陪伴很重要，就是不管你再忙，都要去关心你的小朋友，他在学校有没有被欺负，然后读书读得怎么样。不要说回来只要签联络簿。其实我回想起来，我没有变坏，其实是个万幸的，因为我爸妈学历没有说很高，就高中毕业，就是普通上班族。他回来就是也没有什么关心我，就是放我去补习班。但我觉得这样其实很容易让小孩走偏，因为小朋友在学校在干嘛，你不知道。等一下，我想说你刚刚说那句说我没有变坏跟我没有走偏，我觉得很多网友可能会不认同。我们坏比较极端，我们的坏的定义为杀人、放火、抢劫。OK， 对不对？好呗。我现在坏顶多跟普通政治人物一样坏而已吧，对不对？所以你是环境派的。对，我觉得环境比较重要。我有时候看到今天枪决了几个死刑犯，对，我就想说这些死刑犯他也曾经有过是2岁好可爱哦。他不可能2岁就这么坏嘛，对不对？不可能2岁这么坏。那他有想过，我上刑场的那一天，我2岁的时候还这么可爱，可亲这么可爱，那为什么会变成一个穷凶恶极的坏人？那是不是环境去影响？如果陈进兴他被枪决之后，他的小孩被送到美国去了，如果你说性格会影响一个人，那我们是不是说陈进兴他的小孩那就有可能是坏的？但我不这么认为，我觉得环境是可以改变一个人的。我是真的有把小孩抱在手上几个月的时候，我会突然想说，对他所以长大他到底是会好人呢，还是坏人呢，还是怎么样？教育吧，我觉得教育。这时候我们的另外一方命运设计师，我记得你好像曾经有聊过，就是杀人犯的命格，或者是有一些可能他人生当中会自杀，或者是怎么样的命格，好像是有一个特性的。应该这样讲，因为我花很多时间嘛，去理解说这个面相跟科学的关系和生物学等等的关联之后，你会发现其实它有这个底层。可是很多面相的人，我们都说他会很死，可在现代他也没死啊，为什么？但这个面相你去研究清末民初的时候，他可能往往就死在30岁、20几岁。那你说清末民初跟我们现在到底差在哪？其实真的就是差在环境嘛。清末民初的时候，法律一滩烂，随便就判死刑，对吧？读历史都知道，莫名其妙没有证据也给你死刑。所以其实你只要是爱搞事一点的，你随时30岁前就得死。可是现在时代不一样啊，现在时代讲证据。对吗？还可以申诉，1审、2审、3审，他一审一审早就过30几岁，判到50几岁，搞不好都不一定让他进去。你说他的命关那个结过了，是不是？对啊，就是他的面相也是那种要很死，可是他怎么没有？因为现在法律公平嘛，在很多事情上比较进步嘛，对吧？所以刑罚上也不像以前极刑嘛，应该是相对起来跟以前比起来比较公平啊。你跟清末民初比，现在公平太多了。清末民初那个法律就很荒谬的法律嘛，就反正找不出原因，那你就得死，对吧？跟你没关。不用清末民初，就是党国时代就很多原因。对，所以我们去研究那个面相书，因为我去看清末的那个面相书里面就讲这些面相，就是很死之相什么的，早夭之相。但放到现代来也很多人活着啊，所以其实环境决定了很多事情啊，对吧？那如果拉回来说，你刚刚讲说台湾适不适合养小孩，我觉得有几个点，我觉得每个地方养出来的小孩都有不同的文化风格。怎么说？如果你预期你小孩是一个很勤奋的人，对，那其实我觉得台湾是一个很适合的地方，因为台湾整个文化非常强调勤奋，我们不强调什么机遇啊、天上掉线，我们强调你要勤奋。我觉得如果你希望你的小孩是喜欢面临挑战，就是不断的去破坏环境、破坏这个世界的规则、去创新的话，那台湾其实不是那么适合在这个环境，因为台湾强调的是勤奋并且一种堆叠的文化。怎么样子会比较适合呢？你去那种就是没有四季的地方，
啊，没有四季。对，因为我今天在研究，我发现说气候是决定一个地方文化很重要的关键。这个没有错，历史来说是没错的。对，因为我们东方人觉得上善若水嘛，你去跟阿拉伯人说上善若水，他跟你说什么？哪里有水？都只有沙子，哪里有水？所以对他来说，绿洲是天上掉下来的啊。对不对？大部分时候都是沙漠嘛，我们必须合作才活下去嘛。对。那如果你到了像讲北欧那些地方，随时有一半是冬天，得死一大堆人。对。人一多就得死。那他怎么会觉得我要等待？我勤奋也会死啊。所以他要想的是我怎么突破这个冬季，找到一个东西，甚至竞争。所以如果你希望你小孩很善于竞争、创新，那我觉得欧美可能更适合。你是说我小孩命盘一摊出来，如果这个人此生忌水，把他送到阿布达比，逻辑可能是这样啊，发光发亮。对啊，结果就在绿洲的时候，忽然间被噎到了。所以我觉得是地方文化。我最近在想这件事，是因为我觉得台湾人真的很勤奋，我们从小这样勤奋长大的。可是我觉得真的要让小孩也这样子吗？他难道不能够更享受生活，更去用另外一个角度去看他的人生吗？所以我最近在思考说，要不要把我小孩在有产石油的地方养大，反正这地方有石油嘛。所以这10年来，你看你的小孩子在长到哪一个阶段的时候，你曾经有因为命盘，或者是曾经因为怎么样把他换了学校，或者是给他……我没有换学校，但是我会从命盘里面判断说，我儿子是不是要找哪一个保姆。之前小时候会有帮忙带的一些阿姨，还有从命盘里面判断哪一个这个补习班或安亲班比较适合他，我会算一下。以前是阿姨会去很早接小孩回家，会有大概1-2个小时时间，她会先让陪小孩，最后我们再回家嘛。我就要去找那种没有欠很多钱的。因为我很怕他把小孩拿去就拐走干嘛的。对，这个蛮科学的。对，这很科学嘛，你怕小孩被暴力对待啊。对，所以我会从算命角度，从阿姨的手机号码就来分辨这个阿姨就是暴力倾向，我们不要这个。我会这样算啦。哦，你说从阿姨的手机号码？对。然后再看一下他面相，发现这个面相有暴力倾向，不 OK 啊？对啊，所以但如果在选的学校的时候也是这样，就是我选这个安亲班，我会选那个名字比较旺我儿子的。那你有保姆吗？你有请保姆？那你的保姆是用什么样判断？是证照啊，对吧？看证照跟经验啊。我们其实那个时候有面试很多保姆，然后但是因为我就怕第一个我怕被人认出来，然后我都是我太太这边旁边面试，然后我就是假装从社区大楼走过去，怪北北那边，就是在那边装个东西啊，喝个茶啊，偷看一下。但我大概就是3秒能够决定要不要这个人，就是我都觉得那个亏。我觉得道府跟在那边很差很多，因为道府我可以盯着看。对，道府还有监视器可以装，对，还有什么可以。你发现很多虐童，台中虐童的很多都是在保姆家，对，所以我就不太敢去在保姆家的，但就是用道府的。至少就是他阿嬷或者他妈妈或是我可以盯着。就在家里面的那种，安全。因为你送去人家家的，好像也不能装监视器在别人家里面。对。那剧本你是一开始就有计划几岁生小孩？有，我有计划。你是一试就中的那种，还是大概努力1年吧？对，你是努力了1年。我们本来想做试管是干嘛，但是最后没有做，就真的吗？你太太有年纪比较大吗？还是跟你差不多？跟我差不多，就是我们那时候想做，就是想先存起来放嘛，不一定要用然后就怀孕了，对，就怀孕了，也算是在你的预期跟期待当中，就是在我的人生计划中啊。我其实就说，对啊，那30几岁就结婚生小孩，迈入人生的下一个阶段。那你的呢？你的是没算到啊，意外。但是你那个时候还没学算命。学了，但你没有算你自己，你不会一直看自己会不会生小孩啊？那我算命是会看要不要避孕，要不要避孕？没有这么年轻的时候，我想20几岁嘛。因为他之前他很嚣张，他在4-5年前就跟我讲说，我在哪一年会有小孩。对，然后就怎么我就是因为从自身的切身的经验跟你分享嘛。那是有一段故事的，就是反正我那一年，以前我们自己算自己会有盲点，所以我每年会找一个老师看。对，然后那个老师就跟我讲说，我记得我印象很深刻，我跟他约本来每年10月去，结果中间我就不知道搞过去太忙了，我就12月才找到他，我就说老师你帮我看一下，他说你今年会怀孕呢。我说问我老婆讲我我们还没有，这还年轻嘛，没有计划，讲好那我就开始避孕。来不及了，差1个礼拜，刚好你说1个礼拜之后，他已经着床了，然后他就隔1个礼拜才跟你讲，3个月后回推，差了1个礼拜，那蛮准的，就命啊，真厉害，就命啊！而且因为我记得他想说他能够讲的这么 detail， 就直接跟我讲什么时候，他甚至那个时候是连他大概什么时候会出现都已经很屌了。我说看你能不能可以这样子算的，然后结果就真的是从我的命盘跟我太太的命盘，我们会有一个
有一个星星会合在一起，然后就那个时候就会，对，我称呼叫繁殖周期的相碰，很专业的名字。但是所以是你们双方的太太都是有预期、有希望这件事，还是没有？他的肯定有，他刚刚讲他们是准备了，对啊。有准备，我的肯定没有啊，我就是没赚到。而且我岳父岳母有给奖励金啊，对，有生育补助啊，有生育补助。哦，你生出来给你100万之类的，对，就那种概念的，对，类似有生育补助啊，这样才有动力嘛，对不对？因为现在很多长辈都会这样子啊，你家人生出来拿100万给你。其实我觉得最重要的是钱啊，在台湾最重要的是钱，你有钱，其实养育的小孩的问题就解决一大半。我们不是说钱可以解决任何问题，是钱可以解决很多问题。80%。你说女生为什么不想生？要顾小孩，要怀孕。很累啊，真的。那如果你有钱的话，住1个月60万的月中心嘛，对不对？然后直接无痛打到底。我去查过，怀孕生产200块可以解决，就政府的就200块，真的。你说健保的这样？健保的就是入院到出院只要200块。真的哦？对，有这个选项。住健保房，然后什么无痛什么都不打。但我老婆生产花了7、8万。女生很辛苦嘛，所以我说钱就花下去，所以我说只要有钱就可以解决很多问题。但台湾的生育率很大问题是没钱，很多人就说有没有小孩生活品质差很多。我没有小孩，我2公婆，甚至我1个人，我每年出国2、3次都不是问题。但是小孩的花费，最基本的尿布、那些婴儿用品、婴儿车、玩具，这都小的。教育就花很多钱啦，对不对？所以我说钱是很重要的一个问题。但我们曾经有拍过，就是在讲奶爸的这个系列啊，然后就有一个网友他在说，他认为是时代的不同。他说：“你看现在我们3分2头要出国啊，吃大餐啊，或什么的。他说在以前我们爸妈养我们的那个年代，怎么哪有在那边出国？就是3年能够出过一次，5年去过一次，然后就什么。我跟你讲，我27岁第一次出国，27岁第一次出国，就是员工旅游的时候，我们员工旅游去马来西亚，大家都有护照吧？没有护照举手，应该没有吧？对，我27岁的第一次，所以我是比较传统的家庭，所以你说没有错，就是普通家庭。所以他们以前就是很穷养啊。我记得我们家1个礼拜或2个礼拜才会去出一次餐厅。”然后不然就是我也出一次国，吓死我！餐厅啊，就出去外面吃餐厅，不然都妈妈煮嘛，妈妈还要煮给公婆啊，然后什么的。然后他就说以前就这样养。那网友他的概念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大家都觉得，大家都这样，所以我们的花费好像就应该要这样，就是我要吃个甜点，育儿成本提高啊，对。然后不然以前就是公立学校有钱就送出国啊，没钱就公立学校，然后怎么样？他说，但是现在因为大家会有社群嘛，会网络，然后大家就会人比人气死人，就是开始会想要有那个迈入先进国家啦，就我们 GDP。升高啦，人均 GDP 涨高啦，所以就育儿成本上升啦。我觉得这个是正常的现象。所以你自己觉得以后台湾的生育率会在下降？但是我觉得这个老实讲不可逆。我也不是说怪政府无为怎么样，因为这个是先进国家的趋势。我们看先进国家怎么解决，除了补助以外，有个特效药，开放移民。你去看日本的便利商店都是尼泊尔人。其实我现在去了蛮多国家，很多服务人员什么的其实都是移民就连现在的台湾很多餐厅的点菜啊跟什么的，其实都已经是移民的那个。对啊，都是新移民。我觉得从算命的角度来看，生小孩这件事，如果命可以所谓的有小孩这件事情，其实后来我们观察很多人在他算命这一年要有小孩，他其实不一定生小孩，很多都是养宠物。所以我觉得在现代人，如果你讲生育率，我觉得可能会有一个环节，我不确定，我不是专家，但我觉得有好多人可能是因为现代人去满足这个情感需求和情感状态的方式有好多，它不是像以前一样只有一种状态，例如说就是传宗接代或什么各种事情，或是包括说我们觉得夫妻关系也都很不一样。所以你在命盘上很多时候，它可能只是多一个宠物，它并不是真正的所谓的有生出一个小孩。那我就觉得是因为情感的模式变多元了。那2位你们都是家里小孩的决定都是太太决定多，还是你们自己决定多？就老婆管啊，对吧？我负责赚钱。什么样的决定啊？你指的是什么？例如，就比如说念什么学校，多少零用钱？我是超级学渣，所以所有读书事件都是我老婆负责。老婆管。对，我有一次帮他写作业，然后我跟儿子就说，就是写这样，标1到5就对了。我老婆说全错，就叫我不要管了，你不要教了，就是你不要教了，数学不要问我。那你们概念里面是会给零用钱的吗？我小孩现在没有，我小孩10岁，但没有零用，但我们有在讨论这件事情。哎呦，那你们讨论的概念会是怎么样？就是你觉得给零用钱对不对？对啊，你觉得是对的。我的角度是这样，因为我在做新创公司做久了之后，我发现很多新创公司倒掉的核心原因是因为我觉得非常多新创公司的创业家，我遇到的是他们没有商人概念，就是说他可能是一个工程师背景出身，他觉得他做了一款很棒的东西，还要给别人用。可是问题是，这其实是一个很远的过程。它其实没有一个5块变10块的过程，但其实商人的工作应该是5块买 A，10块卖给你，赚到了5块。
对。但我觉得这个能力是我后来发现很多在学校里面很难学会的，因为学校不教这个，学校教你写东西、创造东西，学校不教你5块变10块。所以我一直预期我小孩大一点之后，我会给他一笔零用钱，接着要求他5块变10块，买股票这样子。不是买东西来卖。他应该就是做交易，他要学会商人的能力。我没有想要他学会投资，因为投资跟商人不是一件事。我想要他习得5块变10块，那他就会在财务上有一个弹性，他不会一定要靠劳力换钱。就我刚刚讲，我对我小孩没有那么多的勤奋预期，因为我觉得我们太勤奋了。那如果他能够5块变10块，他可以自己弹性的决定他创造经济的模型。我预期本来是在小学大概6年级左右，我会给他一个所谓的商学教育，让他知道5块变10块的过程。是哦，我自己反而是我会希望他要有劳力赚钱的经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我的成长背景就是一个工人，就是我觉得劳力赚钱那件事情是那个过程是重要。他当然赚到的钱的数目是用时间、用体力换，但是劳力赚钱这个过程，他会让他学到会尊重很多人。会尊重人家，你看人家帮你做这些事情，是他付出了这么多时间、劳力、辛苦，帮你完成了这件事情。我反而觉得这个是很重要，所以我曾经就想说，我曾经要演一出戏啊，就是去找一个我在合作的那种铁工厂还是什么的，然后假装在那边上班，然后让我太太骑着摩托车，然后去看我说：“你看你爸爸上课啊，上班好辛苦哦。”我想我的问题，在那边切这样子，确实要让小朋友去体会辛苦啦。如果我说我去陪你家境很好，就是你女儿以后怎么样，就是很爽。但我觉得就简老师跟超认真说的，我都非常认同。第一个劳力换取，我觉得我说确本你很有钱，所以你随便给女儿钱，但我觉得这个不是我的价值观，就是你必须拿到奖励，必须付出劳力，就是你或许完成一件家事，或者说你数学考得很好，那我给你一笔奖励。那第二个，简少人说的投资，我也觉得很认同。我觉得华人的教育比较没有在教投资，所以导致我们的很多诈骗，就是然后也没有不知道怎么正常管道去买投资的东西，然后也很容易被骗，然后投资的话也常常就是被割韭菜。这方面我就是我们见贤思齐焉嘛，我们看历史的哪个民族最会理财就犹太人。所以我觉得我们台湾或许可以去学犹太人，但是现在台湾政府也有导入一些金融教育知识的啦，这点是很好。像犹太人，我说跟简少人说的一样，他给你一笔钱，在犹太人的成年礼，我忘记几岁，可能好像10岁还是13岁，就是他的阿公嫁孙嘛，会给孙子很多零用钱，那笔零用钱非常的大，可能就1万美金。就是会慢慢的给这个，他会教你说你要怎么去利用这一笔钱，如简老师说的，做生意做买卖，你可以啊，随便你。但是犹太人因为小孩嘛，小孩比较容易说鼓励你去投资，你去买犹太人公司开的股票，像 Meta 嘛，祖克伯不就是犹太人？然后慢慢的，他13岁拿到第一桶金之后，到18岁，很多犹太人的小孩其实就已经存到不少钱了。那我说为什么现在目前美国商场上的很多人都是犹太人？如果我刚刚说祖克伯是犹太人。其实就是他们从小受的金钱的教育价值观是从小建立起来的，而不是说我们回想国小到大学、高中的教育完全没有教我们投资理财。我们投资理财，我直到26、27、28岁，跟我第一次出国一样，我才第一次去开股票户头。我觉得从小我们的父母就要教育我们的小孩什么股票要该怎么操作，你们买一些稳健的公司，我们买0050，买大盘，买台积电然后不要去什么投机跟投资是不一样的，赌博跟投资是不一样的，就要有他这个观念。我在想说，我记得我以前念书的时候印象很深刻的就是说你要选什么科系以后比较好找工作，他都是在讲说你要考什么好学校。简老师说的嘛，勤奋。那请问你们到现在，因为一个是已经是10年奶爸，一个是2年多奶爸，新手奶爸，你们到目前为止，你回想你这个养小孩跟生小孩的这个过程，你是充满快乐的吗？还是你还是会劝大家说，我觉得如果没有想好的话，最好不要生小孩。我觉得经济蛮重要的，以及后援，就是我不可能说我1个月3万，然后我老婆在家里，然后我3万必须养一个小孩，这个会非常的辛苦。那我插嘴一下，那你认为在台湾，你觉得经济大概要多少才可以？我觉得至少要就是双薪吧，双薪大概要10万吧，这个没有说很多吧，对。我不像很多艺人就是上节目说我觉得1个月大概花20-30万，我觉得没有这么奢侈，我觉得10万差不多，就是双薪，2个人都要赚到5万块啊。对，2个人赚完，我说这个已经算是比较优渥的。你去看迪卡或者 PTT， 他们讲得很夸张，1个月要20几万养小孩要跟20几万，是，我觉得没有这么夸张，我觉得10万，我说这个算比较高。还有你的后援够不够坚强，够不够稳定？那如果我今天假设就是没有公婆，父母双亡，然后就是2个独立个体，然后我先讲没有房子好了，
这样大概要多少的？就我觉得差不多10万，这我不太清楚啦，我讲也不是很准确。但我觉得后援就是你的公婆、你的爸爸妈妈愿不愿意帮你带小孩，这个是很重要的。然后还有你的另一半对小孩的态度，有些人很讨厌小孩，他讨厌小孩你还硬要生。如果一个人很喜欢小孩的话，我觉得薪水3万块都可以硬养起来。哦，你是说他都可以每天在公园跟他玩到这样子？对啊，我没有玩具，我可以跟别人朋友借啊。脸书上很多社团是送2手玩具的、就是有恩典牌吧？这其实就是跟玩游戏一样嘛，你有钱就氪金，没钱就玩，就氪肝嘛，对不对？有没有爱啊？有没有爱是其实很重要的。有些小孩，你说我家里很有钱，但小孩是乱养一通啊，所以我觉得有没有爱，有没有心是很重要的。所以你觉得你的爱大概有几分？我很小孩，而且我也花很多时间在小孩身上。就是我没有小孩之前，我 YT 的频道可以一直上影片，但我现在就是我宁愿不赚钱，我钱已经赚够，我宁愿更多的时间去陪伴小孩，陪伴家庭。这个东西不是钱可以弥补的。其实我觉得国外的有一个概念啊，它常常贴在那个车子的后面，任何的成功都没办法弥补家庭的失败。在台湾你是有钱人的话，大家就尊重你。但是在美国，如果你的家庭失和，你老婆离婚，然后你的小孩都不理你，还是干嘛？你就是个失败的有钱人。对，我有听说过这个理论，就对他们来说，对啊，所以我觉得钱很重要，没有错，但是也不是说最重要的，最重要还是爱啊，但是钱也是很重要啦，你自己去拿捏一下。那如果万一真的有一天，就是你的女儿长大了之后，发现你还是像现在一样，常常在网络喷别人，然后她有点说：“爸爸，你可不可以不要常在网络上这样子？”我家庭跟工作是分开的，所以我今天第一次公开讲，就是在这个超认真少年的节目讲女儿的故事。但其实我是很保护我女儿跟家人，也不是说刻意保护，这就是我个性啊。我就是希望在专注在我的专业上。我自己养小孩，我认为，因为我是一个新创公司老板，所以当我正在养小孩过程中，我觉得这是另外一次的创业。然后这个创业，它对你的影响，这么正经哦，这是一个创业。他这个创业，它对你的影响可能比你做任何公司都更大。它会有很多特质，跟创业真的很像。例如说，一个正确的决策，它一开始你看不到太多的好处，可是它最后会如滚雪球般巨大。举例来说，你愿意很正向的、温柔和坚定的跟你小孩沟通，一开始很没用，他还是在那边一直靠腰。对。但是随着1年过去、2年过去、3年过去，他会滚雪球般的变得正向，你就可以沟通。而如果你开头你就是怒喷他，照三餐喷，他就会滚雪球般的回喷你。他越大的时候，他就喷得越猛。所以这其实跟创业很像。你起始点的时候，第一，你合伙人很重要，就是你的 partner， 你的另外一半。如果你跟你合伙人拆伙了，这公司就死亡了。就这个拆伙，我只是说你们怒喷或是干嘛的怒爆，那最后这个就是爆炸。这概念蛮有趣的，就是，所以你应该是想办法跟你的 co-partner 好好的合作，把这个公司做好。那刚刚讲到多少钱，可能是10万，可能是穷养，这一样，创业是这样。你家很有钱，你爸郭台铭跟你是小资创业，本来就不一样啊。你的创业方法不一样，公司标的不一样，做的产品不一样，做的东西不一样，所以你应该一直去进步和迭代这个公司的发展，并且你要持之以恒，这超级重要。然后如果你很爱，像你很有热情创业，那你当然容易成功嘛。你每种厌世，你都想下班，你就很难嘛。所以你一定要找到一个平衡点。但要记着一件事，因为你是创办人，你爆了，公司就爆了。所以你不能说就他好我爆，不是你爆他就毁了。所以你一方面你要维持他长得好，你自己要想办法长，你的 partner 也要维持。那你用这个态度去设定好，在你的行事历上讲，什么时候要开会，什么时候要里程碑，他应该要什么状态，公司要活下去最重要。对对，他没有做到 KPI 没有关系，他得活着。然后你得一直去算那个过程啊，就是他到底现在状态是什么。这样讲，我们可能现在讲人是用爱，那你讲公司来说，就是你到底花多少时间在公司上嘛？你都不看他，也不开会，也不讨论，你希望他好，不可能嘛？对啊。然后你跟很多人会外包嘛？我找2个员工来，就公司就会成功？不会的，我告诉你，不可能。你创办人不下去弄，他一定不会成。所以你很多过程一定是你去把它做好，系统建好。对。然后有些错一定不能犯，你得维持住，你才能让他长对。这个理论是你小孩到几岁的时候，你突然觉悟到的？1岁的时候，因为我们也都不会养嘛，所以就照书养嘛。就你看书，因为你创业也会看书嘛，发现管公司乱管啊。但你一看书，发现管理学，原来这个设计有问题，我改过来之后发现会有奇迹啊！以前养小孩都祖传秘方嘛，就上一代的。对，爸妈说怎么做怎么做。但这里面最让我震撼的时间点，会是在5岁、5、6岁的时候。因为我们从大概4岁多左右的时候，就照着正向教养，非常照规则养，
他说的方案我们全部照着做。那你到6岁的时候，你会明显的感觉到有照着做，和他同学里面有些爸妈没有落实这个创业的过程，他差距就很明显。所以你的小孩开始说他会有个习惯，但是他可能没有建立那个习惯，但随他年纪越大，那个习惯 miss 掉越大，他就越难去被建立回来，所以就会很难。你儿子知道你在拍 YouTube 吗？知道，他就这样会有人毕业拍片干嘛？而且我会很刻意跟他讲说我在做什么，因为我会带他去拜拜。我最常被认出来的地方就是庙，所以我会在庙里面一直比耶合照，大概是这样。所以我儿子是一个很迷信的网红的孩子，所以他也很迷信。对，他就会说我们今天是不是最近很衰，我要去拜拜，我要穿开运颜色，我就是不开运脚才在学校扭到。那如果我今天穿的开运颜色，你跟他讲说你只要穿红色，然后去穿的开运之后，在学校还是扭到，他回来骂你、屌你，就说爸，你要算不准。不是，这你要错了。算命师的结局一定都是说，还好你穿红色才扭的没有那么严重。他说明是无敌耶，他怎么想到你对？所以儿子很正向啊，他就觉得哎呦我还好，还好我有穿，哎呦，对，他被兜底了嘛。该被兜底。好，那以这个节目的最后一题，我做个结论好了。以你们目前2位的经历，建不建议大家在台湾生小孩？对于想要生小孩的人，你们2位奶爸们会有什么样的心理建议？我觉得我刚刚讲的，你有没有钱嘛？钱我就占一半，那有没有爱？对，这个是很现实的问题。你有没有钱？第二，你有没有爱？而且爱更重要。你有钱没有爱，那你不要生了。那你有爱也有钱，那就生。那你有爱，但是钱没那么多，也可以生，就看你的后台爸妈、你的岳父岳母支不支持你。我是非常鼓励大家生小孩啊，但是就是你们行有余力的话，毕竟很多人到现在觉得说，我自己都养活不了自己，或者说有些人，我觉得每个人价值观不同嘛。像我很多朋友是说，我宁愿每年出国3-4次，我出去玩去享乐，而不愿意把钱花在养育下一代的身上。因为我们不要设这么高的道德标准，我们必须撑起这个国家少子化的危机，我们没有那么伟大，就是还是以个人为主，就是看你们愿不愿意，就是心有余力，喜欢小孩，那就生吧。其实我生小孩2年多，我觉得小孩子真的很可爱，就是你即使在外面压力很大，然后工作很忙，然后被谁骂怎么样，那你看到小孩，你就觉得他童言童语，他或许不知道你的压力很大，但是他可以帮你分担很多压力，就是在工作之余，小孩是你永远的避风港，虽然他什么都不知道。但你看到小孩这样子，就是眼睛很大，然后跟你说一些童言童语，对，咿呀啊的，就觉得非常的可爱，非常的温馨。那目前为止，我是真的小孩子非常的可爱，不管男生女生的。但我男生就比较喜欢女儿嘛。但我未来第2胎还是希望，这我不能决定，但还是希望可以生男生来综合一下，要看看男生跟女生的家庭阴阳调和，对，看一下男女生的差异。那男生的养法，女生的养法，我觉得就蛮好玩的。你有爱，然后你有这个足够的资源支持的话，我觉得在台湾生小孩，我觉得没有想象中这么恐怖啦，真的。那我问你你以后你会有机会培养你的小朋友吗？就长大后吧，对啊，长大后。你反而是长大后吧，对啊。我反过来，我反而是长大后不拍。我反而是因为在小的时候，现在大家还分不出来长大后变什么样。我现在我还是不会说曝光我女儿还是干嘛，就不会刻意。你当然说影片不小心拍到那个我也不会去剪掉干嘛，就是我不会刻意。我觉得就是专注就讲历史嘛。但我反过来是，可能因为我有时候要常出国工作，我在台湾的时间少，然后再来是能够跟他混在一起的时间少，我反而希望可以跟他工作可以在一起。这让我有一种就是我一直在参与记录他这个小时候，然后从那个很小一路都变大这样子，也很好，就是记录个成长的过程。对啊，就顺便记录又可以工作，然后同事看到他开心，因为他有时候会帮公司接业配嘛，这么小就会赚钱，很赚钱，这么小就赚钱。然后那个我们副总的业配的奖金就会分到同事年终上，很带财，所以同事超爱他，因为他能够拍，哇，就是大家年终奖就会增加的，真好。你家有在工业环境长大的小孩子吗？虽然你没办法跟副总在同样的公司工作，但你可以跟他用一样的口水巾跟一样的 T 恤。一个工具箱里面有3件工业宝宝 T， 还有副总口水巾。数量有限，要买要快，因为我知道这年头少子化非常的严重，但你可以送给在工业环境中长大的小 baby 们。记得那句话：从小学工业，长大赚大钱。本集广告由副总个人赞助播出。还有超认真8公咖啡绿挂组合，现正热卖中。那简老师呢？我比较特别，我其实没有那么在意我的小孩是不是我的血脉，
然后我认为小孩这件事情，就像我刚刚讲，我是用一个创业的角度，就是像创业不是每个人都合适，对，是你有没有这个想法，跟你有没有资源。然后我们可以理解，越成熟的创业成功率越高，越幼稚的创业体能越好。所以你应该抓一个平衡，可以先问你自己足不够成熟，因为你要很成熟，你才去面对非常多的挑战。养小孩是一个很大的挑战，所以你足够成熟时，就像我刚刚讲，我没有很在意是不是我自己生的，对，就对我来说，领养我也是可以接受。所以实际上来说，如果你足够成熟时再来领养一个孩子，你一样可以有这样情感的上面的交流和状态，我觉得他会更健康。所以我觉得成熟的状态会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情况。在这个部分，第二个部分，我觉得现在在这个节目上，我也觉得有很多人是想生不顺利的，会跟大家分享一些玄学的做法。很多人一般正常来说就是去找祝生娘娘，对，去求嘛。但是有一些人最近好像讲说，去拜祝生娘娘的时候，他们说什么他先不要给你。我曾经听过一个故事，他当年就是随口说了一句说我现在不要，他到后面要的时候就很辛苦，所以我建议说，不要随口去跟神明就是去讲这个开这个玩笑，这并不是一个太正向的事情。第二，如果你真的除了祝生娘娘之外，我们都知道生小孩这件事在古代的逻辑里面，它是一个血脉和一个传宗接代的传承。那这个传承里面跟祖先们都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如果你真的发现你好像不是很顺利，你也可以祭拜祖先，去讲说你希望继承这个血脉，那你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机会，可以有这样的一个孩子。对，但最后还是回到那句，我觉得你要足够的成熟，因为这个生命不是你的工具，它是一个生命的个体，然后你得用很成熟的态度去面对这个个体的考量，那你再去决定你要不要生孩子，或是你要不要拥有一个下一代，大概是这样。其实我自己也蛮推荐领养这件事情的，就是你看那个关公跟他的义子，也是好的不得了，就是至少我们从后人的那个书里面是看到这样。然后我曾经有领养过小孩，但是当然不是那种到我家里面，而是就是供给他念书啊，一路到那个长大，那个感觉很不错。就他很像就是一个我远房的跟你很有关系的人啊，你会在意他的念书念得好不好啊，然后听说他最近要考军校啦，然后已经就是长大了这样子。然后我觉得那是一个蛮不错的心理整理，对于自己生命的认识也会蛮不一样的。我这上一个课我觉得很有意思，然后我觉得对教小孩很有帮助，也那时候带过很大的启发。你手借我一下，你手来。靠腰冲他小，这个行动呢是绝大部分我们爸爸对小孩的过程。就是当小孩今天出问题的时候，你不就把他拉过来？对，你会在小孩可能在一天之内会经过好几次这样的过程。他可能把他烫到危险，他丢东西，对他玩个东西，你就这样过来嘛。对，你开始跟他讲嘛。对，可是你刚刚反应是什么？靠腰冲他小，我刚刚反应还不直白吗？对，所以这就是所有小孩第一时间的反应。然后那时候我才知道说，所以难怪那些小孩不会学会，因为他在惊吓完以后，他绝大部分的时间他其实不知道发生什么事，然后接着你骂他，他也还在惊吓，所以他最后其实没有学到任何的东西。所以当小孩犯错的第一件事，你是不能够这样子抽他，或是拉他，或是这样，或是你叫他，都不是。你是要走过去跟他讲，你犯了一个错，让他理解我犯了一个错之后，再骂他。不是，不是，就是想说来 ，no 不行，然后对，就是我们在学习过程中，其实应该是要这样的，因为他的反应没有办法马上发生什么事，像你刚刚都错愕一下了，你可以再回来知道这里，但小孩子是会惊恐超久的。而我认为，在我那时候跟小孩互动的过程中的时候，我后来就发现说，这个方法可以套在任何你去反思你跟小孩互动的过程。你跟你老婆可以练习，就是你现在演小孩，我演这个做的人，然后我们做一次，看你什么感受，对方就会发现，原来小孩没有听懂，是因为这样。所以你知道，如果把这个后面跟后面拉起来放在一起，就变成什么？我数到3哦，来1。亚洲父母最喜欢讲的金句。对，因为你数到3之后，你就要被打了，再把它反过来 ，no， 然后之后再下去把它抓起来变的。对，就是要让他理解啦，因为我们带小孩之后，小孩很小，就是不能马上就是对，因为我们好多小孩很小的时候，你都是这样，你想要说他也听不懂嘛，你就直接拉他，其实他还是你要先跟他讲。对，所以我觉得那个训练对我后来在带孩子其实有很大的帮助，尤其是父亲，因为爸爸们都是比较粗鲁、斯巴达，就是。但是你知不知道，以前我们在当学徒的时候啊，就是我们的很多教育都是被踹过去的，就是因为好比说你要用手切一个木头，你那木头很短，所以你手靠很近，
然后你知道以前我那个老塞就直接从后面一脚把我踹飞出去，就是踢飞哦。为你的安全吗？他就说：“我为你的安全，你以后你在用手这样切的时候，你就会知道你可能后面被人家踹。哎，真的有用哦，这真的有用，就真的我以后我只要突然觉得，哎，这是不是有点短？我就想到这件事，想要被踢啊，想看我被踢，就放掉，不要这样子。身体的记忆。对，就是所以以前他说学徒耳塞啊，就师傅，这个是用恐惧去控制嘛。对，大家可以说，你先手不要这样会切到你，然后再给你脚。所以你要说 no， 你这样子手会被切到，然后把它切踹到，因为接下来就是这样哦。所以以后师傅就旁边 no。对，而且这个很重要的是，因为你小孩以后也会这样对别人，就是他当别人做一件事，他会先好好跟他讲，说这样子我很不舒服，不好，而不是他直接手就上去。所以通常你看，就是有霸凌倾向的小朋友，他们其实都是家庭有家暴倾向。那我问一下，你们2个以前小时候被打过吗？有，当然我从小被打到大。我说被爸妈打，我妈打。我们这个年代是一定没被打过吧？我被爸妈打，也被补习班，我们补习班还会打人，而且对我们也是补习班打，学校会打，学校会打。我跟你说，现在不是说不能打吗？我那个年代补习班把打人当成招牌，我们会打人。哦，我也有遇过，我们有一个补习班，就是说我们这个地方都打人，然后把棍子放在上面，就是我们都用这个打。对，然后就是他们会好听一点，大家都勤管严教。然后还排不到真的是打，每天打，就这样子。但是你时代不同了，我们还是建议我如刚刚简老师说的，还是希望以爱的教育为主。7、8年级生基本上都是被打大的，我觉得几乎都是。我觉得这个效果没说很好。你知道我是在欧洲的时候，我才听说，你知道在欧洲，你如果有大人在打小孩，是妈报警抓那个爸爸的，保全就出来制止。对，就是马上你会出歹机，是关的那种。文化价值观氛围不同，我们台湾就是至少面前学，就是在别人家死在打小孩。那个小孩在路上哭很久，还是干嘛？我们台湾就是走经过还是干嘛，很冷漠。但是在欧洲，就是一群人就围过来了，就说你需要什么帮忙吗？需要怎么样吗？对，就是文化价值不同，我觉得这点还是需要台湾去学习的。中国大陆也会啊，哭了，怎么哭了？怎么了？我一会儿让他看戏这样子，围一圈，我听说他被打了，他为什么打？他被菜刀打，他被菜刀打，你那个关心不一样，就完全一传流，我刚刚有个小孩被菜刀砍了，围观啊，关心不一样，变成画本啊，对，然后开始那个剧情出来，你这样听说了，昨天那个路上有一个人被拿菜刀砍了。欧洲的是就是会逗小孩，给他糖果或者给他玩具，吸引他注意力，就是我觉得育儿的氛围不同。感谢今天2位这个从来没有聊过小孩子的，就是把这一次的首次就在我们节目上分享给我们，希望对大家就是不管你有在考虑要生小孩的，或者是你曾经现在已经是个爸爸了，现在不知道怎么办，然后快要离婚的，都可以从这个当中里面去找到一些方向跟建议。那这就这礼拜的超人少年，那感谢大家的收听跟收看啦，谢谢大家，感谢2位，拜拜，谢谢，拜拜。不婚不生。快乐一生，认同。等一下，我现在突然懂你的逻辑了。你现在是觉得只要在 YT 上跟很多女生在玩的，就是不会结婚的吗？我跟你讲，关麦讲。各位超认真频道的会员朋友们，大家好。本月我们的超认真的好事多呢，所提供的商品有这些。